我们在放针。你枪子动很危险的，今晚血管破会戳到我怎么办？麻烦你不要再乱动喽。我们在放针。你枪子动很危险的，今晚血管破会戳到我怎么办？麻烦你不要再乱动喽。开董，你有什么话要说吗？哦，大概了解，大概了解。哦，是。好，知道了。他没个给，我真的知道了。好，谢谢。到底要不要去睡觉？这爸爸真的会打你哦。你讲电有没有吗？我知。还笑？我知啦。你到底要不要去睡觉？这爸爸真的会打你哦。你讲电有没有吗？我知。还笑？我知啦。我知啦。你到底要不要去睡觉啊？我真正还是塞位哦。哦，我知。你个病啊！你到底要不要去洗澡啊？你晚点嘛是要洗澡，知道吧？不洗澡，为什么？因为弟弟太丑了。这弟弟太丑了。对呀、太丑了就不洗澡。对。你干嘛那么大力啊？太大力了吧？对啊。这样的头发是的，要不要去洗澡？很香。哪里香啊？才不是臭呢，哪里香？不要，为什么？我弟弟太老了，喝上去有什么？太老了。到底要不要去洗澡啊？这样你说喏，叫你去洗澡，刚刚这样是不是？啊，去洗澡，刚刚这样什么关系？喜欢这个优质的创作者，就赶快去 follow 他哦！你有发现其他更具爆红潜力的影片吗？赶快投稿给达人秀吧！点击下方观看更多有趣内容。